天保佑金山银山前路有，老天教唆别管江湖龙虎斗，老天叮嘱这辈子我散不丢，老天就怕36雷中打秋。魑魅魍魉总出现在秋收后，算账。魑魅魍魉总出现在秋收后，消灭。老天让我一棍铲除啮齿类，天数。第二棍附魔我打穿对家楼，因果。因果，老天让放下屠刀，但这是他的因果。因果，算了，给你个面子。